大爆卦，大家一起来解卦。观众朋友午安，我是周玉琴。大家午安，我是徐富。哦，今天我们有庶民列车开到哪里啊？开到最南台湾的屏东哦。等一下我们会马上跟庶民的现场哦来连线。不过今天呢，我们要谈谈这个话题，当然也就是明天12月21号了。这个我现在挺寒的啦，霸寒的啦，哦，要在高雄大场，然后都要举办大游行。韩国瑜呢，他一再的强调，那他今天也又再一次的说，游行主题是快乐，而且呢，我们却要看看说这个快乐呢，当然希望呢，像办成一个像嘉年华的活动一样。可是呢，绿营他们现在的主题啊，跟蓝营这边所说的快乐很不一样，居然好像是冲突。因为呢，一直在提醒你说火车对撞，火车对撞可能有事，而且出事的话一定要韩国瑜还有这批准游行活动的叶匡时来负责，甚至呢还指控高雄市政府处处是行政不中立。那么另外呢，韩国瑜他还有在最近啊，我们看到因为有粉丝支持他嘛，然后他在里面呢讲了几句话，然后他在这个影片当中他说他没有国家资源，没有政府资源，但是只有民心的支持。但是呢，你说他没有资源，但霸韩团体怎么好像很多资源呢？我们今天就要好好讨论了。那个在高雄捷运上面上广告是怎么回事啊？其实本来不应该出现的，但是现在这广告被要求下架了，就回过头来指责高雄市政府。是啊，我们看到在看起来绿营好像在马路上现在散播恐惧啊冲突，网络上呢则是狂带风向。最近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有一波网红直播主看起来有系统性的鼓励大家回家投票啊，并且还提出了年轻人低薪的问题，还做出一致的手势。我们还搞不清楚他背后到底是谁在规划，或是谁在出钱做行销的。但是有风向爆出来哦，说这是韩国瑜在买网红哦，甚至还宣称说，这个有国安单位的人讲，这是中共去年在培养网红的统战计划，现在终于出现了。当然，我们今天都会来好好做讨论。好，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政治评论员王峰。两位主持人，各位朋友，大家好。好，是议员唐慧玲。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好久不见的黄少廷。主持人好，大家午安。还有这个黄俊哲。主持人好，大家午安。好，三位民意代表之后，就为大家郑重的介绍资深媒体人陈辉文。大家好，你可以。好，来，观众朋友，我们就首先来看看12月21号要到了哈，很快哦，倒数计时的活动啊。那但是呢，在这个高雄要尬场的话，蓝绿都来拼。现在呢，当然有预估啦，说哎，这个挺寒的活动、霸寒的活动哈，各自都有预估人数。可是我们要先来看看，怎么主题好像很不一样呢？韩国瑜一直告诉你的就是我们要欢乐，我们要快乐，他强调的是快乐这两个字。可是呢，偏偏啊，绿营一直在预告，哎呦，小心哦，可能有冲突。是，火车要对撞了啦。是，来，那我们就来看看哈。那现在呢？当然，绿这边说估100,000人，路线也都告诉你。然后蓝这边呢有估说300,000人哦。而为什么一直要强调所谓的火车对撞呢？游行距离最近3.8公里嘛。那高雄市议员他才会说，哎呦，韩国瑜是硬要让两列火车对撞，所以发生冲突的话，一定要让韩国瑜负责。大家要知道，当然一切要小心再小心，安全更安全。那警政署长甚至都还说南下坐镇喽。那么内政部也出动3000名警力来负责维安。那偏偏我们内政部长也一直告诉你说，哦，保障合法，取缔非法，有挑衅、暴力、脱序行为，将会立即逮捕。好，当然呢，这话讲的都很重。可是韩国瑜一直提醒大家的是说，其实啊，真的，我们挺韩大游行是很欢乐的，我们不会制造任何冲突的。而且呢，也都告诉你，也教了许多的韩国瑜的支持者，到底要怎么样避免冲突。大家到脸书上看看，网络上面有很多很多彼此的那种教学啦，哈，什么冲突炮盖送，对，都来了嘛。那今天呢，韩国瑜也再一次的强调了，欢乐，这是这次的主题。我们整个挺韩大游行所有的活动策划者都是呈现两个字，快乐，是希望以快乐为主题，用欢乐的气氛，然后带动所有的支持韩国瑜好朋友这样的一个游行，最主要的目的是如此。我们不会制造任何的冲突，正好满1年这样的一个周年，所以大家自发性的来集合来支持韩国瑜，非常感谢，也请所有的支持者记住这两个字，快乐。的确看到集会哦，表达意见，这是人民的自由嘛。可是我们看到这个内政部长徐国勇，其实好像每次都很担心高雄会出事啊，高雄治安很差。你看这个警政署长又要下来了，又可能有任何的状况出来了。所以刚才听到韩国瑜讲就是快乐啊，我们现在会里哦，我们讲的
民进党议员就说这个火车要对撞了。之前罗文嘉也讲说小心韩正要出澳博啊，要栽赃啊。可是看到韩国瑜从头到尾讲的就是快乐啊，那为什么好像绿营就觉得一定会出事情？基本上我认为他在打预防针哦。我认为教会出事情的人，其实就是准备，他准备要出事情，而且准备出事情以后，再把他嫁祸给说是韩正营自导自演。我们知道，从以前观察民进党到现在，所有有暴力基因的人都是民进党的抗议活动。国民党的抗议活动向来都是非常合法、很守秩序啊。那更不要讲说这次韩国瑜的不是一个抗议活动，很守秩序。那时候还被酸，还被笑啊。对，五点钟各自解散了，是说军公教的游行，六点就准时，果然是公务员啊，还被人家耻笑。那我们可以看到，像这个蔡英文他本来就有暴力小英的称号嘛。以前陈云林来台的时候，他是带着大家去抗议，然后要不要我出示一下那个时候警察被打得头破血流的照片呢？比起国民党到外交部，然后呢这个大做陈宜民的文章，我觉得那个时候你们要怎么去对这些警察基层警察同仁交代？所以我认为其实这次是不能不防范的哦。虽然两边的这个距离可能有3.8公里，可是我认为从以前出澳博的基因最坚强的也是民进党哦。从这个什么黄俊英走路工抓到啦，两颗子弹啦，什么绯闻录音带等等，我们就是看到民进党就是很会耍这一种我们说澳博，或者是讲的更难听点叫做贱招哦，用这种招数来收割他选举选票上的获利，我觉得我个人而言是非常不以为然的。所以我觉得这一次呢，你看我们每一次这个不管韩国瑜办的这个造势活动，大家的现场气氛都是很快乐啊。然后呢，我们要保护国旗，然后现场一片旗海飘扬。我们从来不是像绿营的造势场合，那个悲情的音乐先放出来，然后陈菊在那边催泪，然后就是要营造悲情。蓝营的政治场合，尤其韩国瑜的场合，从来不来这一套。我们强调的是，我们要追求未来的光明希望。所以，如果不希望这样子的暗黑势力，像蔡英文这样的势力，最近又要推我们等一下可能会讲到的反渗透法哦，你等于是把这个警总、小警总再度的把它植入每一个人的心里。换句话说，你做任何事情，现在已经是极度的不公允了。刚才才有一个我选区的选民来跟我陈情哦，说现在反渗透法还没有过呢，绿色恐怖就已经横行无阻了。换句话说，就是你去骂绿营的人物，你一定会被判罪，你一定会被判刑。可是绿的人来骂你，他不见得有事哦。从以前这个很多事件，我们都可以看得出来。所以我觉得今天绿色恐怖已经到这么极端的地步，我真的认为这一场的大游行，大家真的要小心防范哦。就是说，除了会故意来绿的人，可能有人故意来挑衅啊，来想要制造韩粉不理性的现象以外，我们也不能排除这个在挺韩国瑜的这一方的阵营里面，会有绿的故意穿国旗装混进来，然后呢，意图制造一些事端，意图嫁祸给韩粉。我认为这都是特别要小心注意的。不过你现在哈一直在好像预告的说可能有冲突，可能会怎么样，小心要出事，火车要对撞之外呢，另外现在已经好像很多动作哈都是频频一直使出来，而告诉大家说到时候哈你要看看可能会出事，高雄市政府要负责。可是他会负责吗？高雄市政府其实他就是一个行政不中立啊。为什么不中立？现在就可以看得出来是不中立的了。为什么呢？因为逼我们把广告下架，来看看是怎么回事呢？我们来看到这个，其实我要说上礼拜的时候我就特别注意到，因为上礼拜可能到旗津去庶民开讲，对，回来我是搭捷运的时候，我突然注意到捷运车站里面，有一个电视墙嘛，上面播一个什么 WinCare 什么说欢迎大家站出来，我吓了一跳。WinCare 不是比较政治性的活动，怎么会在捷运里面空间里面出现？尤其是他那个广告出来之后，后面有一个说什么捷运什么保持行政中立等等等啊，我就等了一下，我想说看能不能再看到这个广告。对，当时没等到，不过后来我们知道，原来这个广告后来因为有很多民众也看到了嘛，啊，打电话去跟广告商，或是说跟这个捷运局、捷运公司来反映，最后广告商觉得说啊，可能有争议，我把它下下来了。但是呢，今天绿营的出来讲说，你看国瑜机器动得非常厉害哦，对，不过是一个 WinCare 的广告，居然捷运就把它硬生生的下架了，这是道理好像听不懂啊。如果说真的是有政治性的活动的话，当初
他就不可能会上架，怎么会说政治性活动后来我才把它下架嘞？是，来这点请教一下绍廷议员啊，这个为什么凭什么说这个是高雄市政府就是可能是不中立呢？所以才会逼着这广告下架呢？不应该上上去的，不是吗？对啊，不过首先我要先澄清一点哦，高雄捷运负责里面所有这些灯箱、电视广告的，高雄市政府一点都管不到，他绝对是个外包商。我想全台所有城市。市政府所有这些单位，我相信新北市、台北市都一样。所以现在是砍拖他根本就是砍拖，而且最好笑的是，根据规定，这个是他们这个在捷运站里面，他们要租给外面来做这些广告，就有讲过政治活动不准上。就像徐府站他们会觉得很奇怪嘛。你因为你公共运输是所有这个立场的人都会在里面，你一旦帮某一个立场的人一直鼓吹的话，一定会造成很多的冲突嘛。所以台北捷运好像也不行嘛，绝对是不可以的。所以我就想请问一下了，那为什么 WeCare 开始可以上？那就不叫国瑜机器了哦，那就小英机器进去了。不然为什么 WeCare 的广告既然可以在高雄市的捷运的广播里面可以上得去呢？所以第一我要讲的是，高雄市政府跟这个一点没有关系。其实叶匡时副市长第一时间已经讲得非常清楚了，现在高雄捷运七个董事里面，高雄市政府只能占两席，其他是中钢，好，因为中钢是高雄市捷运公司的母公司，那中钢现在是谁派董事长？经济部派董事长嘛，是啊，所以说我觉得有点砍拖了哈。不过我们先讲到明天在我们高雄要办的这一场。两边的主题就不一样，大家注意看，仔细看一下，民进党的主题是什么？光复高雄这四个字。什么叫光复高雄？高雄是他们的吗？哎，俊哲，我刚刚从去年你们输了到现在，更不敢玩呐。简单讲就是这样子啊。你向民进党道歉了没有啊？啊，还没道歉，还没有道歉啊。所以狗尼哦，民进党在高雄输掉市长之后，到现在不甘愿，他还要光复嘛？哎，这样子过了一年多遇阻啊。市长说我们。明天122因为距离就职1225只有4天，所以明天这个活动是要让全高雄市甚至全台湾全世界的人知道韩国瑜市长的团队在高雄这一年的努力做了多少。他市长在政见发表有列出九大政绩嘛，这个是过去甚至花吗民进党20年做不到的，所以我们要快乐的让高雄迎向光明，影响未来。结果民进党讲的是我要光复高雄，因为他快乐不起来啊。他快乐，那心里一直很郁闷嘛。他觉得说，哦，歌勇耐输矣。所以我觉得民主政治啊，市长讲了，票多的就赢嘛，就胜出嘛。我觉得民进党就大方一点，让国民党好好来做，那做的也很好嘛，是不是？那所以民进党的议员昨天开这个记者会，第一个他先讲说，他们这一部火车已经。早就一年前就开动了，国瑜列车不该在2个月前说我们也要开动，这好笑了哎，三民公领导也当可以回家，问到北当可以回家，哦，记得逮鸡，所以我觉得民进党小鼻子小眼睛啊，那现在反正两边的这个路线不一样，一个在北高雄，我们是北高雄，他们是南高雄，中间有3.8公里最近距离了哈，最远还是离很远了哈，我今天然后问了我们警察局长，他说。最容易有知识的有三个点，对，第一个是高铁，第二是火车站，第三个是捷运站，这三个包括捷运哦，每一个车厢都有警务人员在里面，不是只有站体，包括车厢里面，是，也就是这两天哦，因为我觉得像民进党一再的在讲一些话，什么会火车对撞啊，什么有一些等等挑衅的文字，让高雄市政府警察局。等于神经也绷起来了。哎，他现在警力部署是3000哎，说挺韩游行这个活动1000啦 ，WeCare 这边700啊，捷运有300，警政署什么1000名，所以加起来动用到3000，而且警政署长不是还特地要到高雄亲自作证哎，好像高雄是要发生什么世界大战，要出大事了啊。对，所以我希望我这边呼吁哈，明天我知道有很多的人会到高雄来，我们都欢迎。但是就像韩市长讲，我希望说明天是一个非常的平和，非常的光明。对高雄人来讲，大家来刚好压压看高雄的马路是不是很平，
哦，是不是就像铺过之后就不像以前那样，常会坑坑洞洞啊？好，我们欢迎大家明天到高雄来。不过少廷议员刚刚在讲到说，昨天他们议会有在开记者会，今天其实也开了一场，而且听说要送1000杯的真奶，为什么呢？他们说他们看了韩国瑜的行程哦，就是1:50到2:05，大概待了10分钟，接受民众的欢呼之后，他就要闪人，他就要绕跑了，丢下大批的民众可能发生问题啊。所以说他认为说韩国瑜你能平平安安的把人带出来，平平安安的带回去。这个高雄市的绿营的议员啊，说要在汉神巨蛋这边发1000杯的真奶。可是这些人是他带去的吗？对，这个逻辑就有问题啊。而且刚刚讲到说，暴力小英这件事情，我就想到，哎，这个事情跟2008年那时候这个什么围城的事件，感觉有点像。当时对蔡英文也被讲说他是民进党党主席嘛，说把人带上街头，然后就不见了。不过蔡英文后来的说法是说什么，他的民进党的掌握的群众都已经和平理性的离开了，剩下一小群人。他们不知道是什么特定分子啊，不清楚的状况啊。对，但是我觉得要分开讲。你看，像那时候是民进党，他们去号召，然后号召带着群众上街头啊，跟现在这个所谓明天1221这个挺韩活动不一样啊。这整个活动，你能说韩国瑜把人揪来，然后号召带队，然后我们到哪里哪里去，我们从哪里走到哪里的这个游行吗？而且何况的，他强调这是快乐，他甚至自己都不穿防弹背心，哎。自己都不穿防弹，但是现在看起来啊，带队不带队都是韩国瑜的责任哦。我们家慧文哥就是，你看你带队，你看就是韩国瑜带队带着这些人啊，最后发生冲突算你的。你不带队的话，就说哦，你把人带上街头你就跑了，这些人就发生冲突，你也不负责任啊。这个基本上两边的主办单位都希望不要有冲突，好，那都呼吁说能够和平，因为现在中央是蔡总统在执政，然后这个。高雄是韩国瑜在请假中，那如果真的不幸的话发生冲突，我举个例子，像刚唐慧玲讲的我很有感，在7月6号那时候韩市长在国民党初选之前呼吁大家到高雄去观光，然后呢不是这个政治人物挑衅，是绿色媒体的记者，他把两个韩粉骗到那个煎饼店，对，然后就发生了所谓的煎饼之乱，那所以我要呼吁明天要去高雄的朋友，玉琴，我这样讲比较笼统，就是不要接受媒体采访。你如果有话讲，你到庶民列车去。明天有庶民列车嘛，在高雄哈，你去庶民列车排队去讲。因为其实绿色媒体，官方你要了解说，在韩国瑜市长的联访里面，我们就发现很多媒体哈，他是用叫嚣的、辱骂的，然后这个咄咄逼人的方式在逼韩国瑜回应哈。那你看他对韩国瑜都如此了，他对韩粉会怎样？他挖洞给你跳嘛？哎，那边有一个什么反韩的煎饼特价，你要不要去买一下？两个大姐就被骗进去了，然后骗去又跟一个女生，然后大家又不一样的意见，又冲突什么？所以真的是希望明天的活动能够这个大两边都圆满的结束。但是观众朋友，我们也不能这样子这个相怨呐哈。我们的选办法规定是就职满一年才能开始罢免，满一年哦。那我们县市长就职是12月25号。请问明天是12月25号吗？显然不是嘛。而且陈局的这个局长，我就不用讲名字的哈，他在韩国瑜就职2个月，他开始罢免了。你这个是什么样的民主风范啊？他才上任2个月，你都被他罢免，你今嘛是安呐？所以很明显的就是说，明天挺韩的活动是被迫回应绿营跟民进党罢。你要罢韩，官方我这样讲了哈，如果明天高雄没有挺韩的活动，然后一片都是罢韩，那韩国瑜都没算啊。搞这种波浪，你们是百万韩粉那样波出来，他是被迫去办这个活动，去因应这个东西。那我刚刚讲说冤有头债有主，谁开始启动的？谁在浪费社会资源？刚刚玉琴说3000名警力，那些都是加班的，那些都是停休的，根本都波浪嘛。高雄那有这些人，那有这些警察去支援这代志，拢是保安警力去支援的啦。卖给啦，捷运警察那边也都要部署，高铁都要部署，这些东西的缘由是什么？是陈局的局长、绿营的朋友一直在乱啊！我们拿到几份的啦，我要罢免韩国瑜什么的，这个我要请观众朋友了解，去办这个挺韩的游行，因为各种的集会活动，玉琴你知道我比较这个龟毛哈，我都反对，你也反对，我很怕擦枪走火，因为如果有心人士要利用。不管他反串的，或我刚讲绿媒挖洞的，你根本没办法防堵，那是大好机会啊！对你再多的纠察队也没有用。是，好，就是说如果存心要闹事的，我也要提醒绿的朋友，蔡总统民调领先30几%，没出奥博了，一出三，一三，龟八都出奥博，
你也太没信心了吧，对不对？但是蓝的朋友，因为这个是韩国瑜的主场，好，高雄是他是这个市长，所以你也不能说，哎，我来挑衅呐，哦，我看到黄俊哲落单的，我们五六个人把他包起来，骂他什么，这千万不要，好，蓝的绿的都不要。然后因为现在的科技的进步，大家都有手机，好，如果遇到任何的状况就遵守那五个原则，要收证，不要任何的这个意外发生。我的期待是这样。是，好，等一下呢，我们广告回来之后，听听看俊哲的意见，请他回应一下，马上回来。节目现场，我们赶快要等一下呢，要跟这个屏东的庶民们来连线。温三伯哈，现在也在这个现场。不过我们要先来听听看，因为刚刚我们讲到明天大家都希望不要有事，哎，可是现在呢，你知道真的还很担心出事，因为好像这个绿营这边讲的这些，好像真的就会发生事情。对，好可怕，干嘛弄成这样呢？不是应该是一个很欢乐的游行吗？俊哲，其实我觉得你要说是很欢乐游行，我们刚刚就讲，应该不太可能啦。一边是要罢免，一边是被罢的，怎么会快乐呢？这是我觉得本来就不太可能的事情啊。那秦瑜一开始可能要宣导罢免，就可能他自己本身就有一些不是太快乐的经验，或者自己觉得我是这高雄市的市民，但觉得光荣感不足、认同感不足，那他们这批人就开始发动嘛。那我觉得明天到这个时候，应该要大家还是要冷静一下，因为毕竟选举剩二十几天，那大家也都知道，在这个政治的效应上会是如何。那我还是觉得蓝营发动这个快乐大游行的这个风险还是比较高的哦，因为可能刚刚慧文哥有所讲的，可能过去有可能有什么样比较失序的状况啦，或者什么，后来都被做大了嘛，事实也都是如此。那既然知道这样的状况的话，那今天还做一个这样的回应，来做一样的游行，我觉得好像也是不是那么的适当了。可能在我的角度认为，那反正你要罢我就罢我，我做得好，你罢我还是做得好啊，我自己要有这样的信心了。那可能因为涉及选举，大家才会有这种拼场的概念。但我的认为，像我自己明天可能就不会下去嘛。你那么远，对啊，就不会下去。我觉得这本来就像你讲的这么远，那是高雄市他自己针对市民的事情去发声，而不是全台湾去做这个什么样的动作了。所以我会觉得希望他平平和和的，大家各自表达完自己的诉求以后，就能高高兴兴的回家。但是今天我请问，因为你自己也是民意代表，如果你当选两个月，我就发动一个团体要罢免你，你会高兴吗？你会快乐吗？当然不高兴啊。对啊，所以我可以体谅韩国瑜的心情啊。被罢，所以被罢绝对不会快乐。不是我的意思，因为这个引力哈，我把名字讲出来，没关系。民进党大家都知道，都知道。民进党的招数就我跟引力无关哦，是引力个人行为哦。其实他就是民进党的附水组织嘛。那你说韩国瑜，我才上来两个月你就罢免我？你也不高兴嘛，韩国也不高兴，这很正常啊。整个游行啊，韩国又强调了，整个游行活动啊，就是一个欢乐的气氛哦，迎接这个一周年，迎接这个届满一周年哈。但是呢，说真的，有这个韩国瑜的支持者也说，对，我们会记得冲脱泡盖送，对，我们会很开心，但是我们要很小心，我们一定会记得带手机，随时给他拍下来。如果真的出了什么状况，现在绿的哈都要把它推成说，如果出事情的话，是你们韩国瑜这边要负责，对，因为是我们先要申请办的，这个就是羞辱你，但你不准回首。你回首的话，就是你不对。现在就是变成这样的一个专制体制嘛。我觉得他之所以要强调，如果整场和平收场，然后发一千份鸡排，他的目的有两个。第一个，我恐吓你蓝营的群众，当天会出事哦，你们最好不要来哦。你们来了出事的话，你们就倒大霉。第二个，要为当天如果 we care 的人少，然后来做一个借口。因为当天你看，大家我们绿的人都怕来了会出事，所以就不敢来了。我们顾虑到要维护安全啦，没有错，可能就不来了。对，其实都是为了安全大局来着想，是这样吗？来，我们赶快就要连线到屏东的庶民现场，我们来请文三伯来跟我们讲讲话。哦，现场好像还蛮多的这些民众在这个，哎，大家还手拿着国旗哦。来，我们来打个招呼。因为今天南台湾天气应该算很舒服的啦，哦，就是不会太热，不会太冷。哎，现场的朋友大家好。哦，哎，我们大政治大爆卦正在跟你们连线，文山伯你好。文山伯啊，这个我们要问的就是说，现在明天高雄这两场游行，我们看到好多，不管是民进党的议员啊，不管是很多的声音出来，就说，哎，可能是冲突哦，可能很危险哦。这个现在连警政署长都要下来作证哦，这可能
韩正营会有奥博会栽赃哦，我们看怎么样看这样的事情。那个全国的观众朋友及全世界的华侨，我真的是吼，刚刚我不知道哪一位议员讲的说一定会有什么事情的，我觉得吼你太看不起我们的庶民了，你也太看不起，你也太不相信民主，我觉得你这个议员真的有失风格。过去民主运动在咱高在咱台湾成立到今，在过去大家走街头的时候，到暂时都无发生冲突啦。为何一个小小的一个运一个游行的活动，会去让你引起这么大的惊吓？这是我一直想未到的所在。如果恁那民进党的朋友真正这么不相信民主，那你们拿着民主打着民主反民主，为什么就不能相信这是一个非常和乐和平，而且是一个高水准？重新所有定位庶民啊，帮高雄找回光荣感，来的关怀高雄市民一个悠闲。为什么恁都一定要给定位，一定会有纷争，一定会有困扰？你家己有啥物，才咧功能唔好，手正唔行硬扯。我相信阮所有的市民朋友，包括来自各地，包括全台湾，不管哪里，这些庶民朋友，伊是非常有水准的。台湾的民主经过历年这么久。已经大家拢真诚实，大家拢真理智，袂去因为恁讲一句啊半句，阮就来制造混乱，无可能。你唔通伫遐吼，袂晓塞船嫌溪湾，袂受牵拖 LP 大桥。我知直播节目袂使胡白讲，我甲各位做一个报告。今天罢韩没有什么人高不高兴的问题，今天来挺韩没有人什么高不高兴的问题，挺韩的朋友就是抱着一份心。我们大家去验证检验高雄市有多好，咱是感觉高雄市民对咱的市长真肯定、真认定。高雄的市长待到高雄就职以外，摧毁着高雄的公允感，家家姐姐包括全世界目标拢聚焦在高雄。高雄今天之所以为什么还会再继续的萧条下去，就是因为你民进党政府四界臭美啊，人家讲人高烧家。陆客停止之后，不是高雄受悲哀，不是高雄受到灾难，连台南的安平老街那些好朋友店家遐反复遭准哀悲叫苦，屏东的民宿倒偌济，游览车业主倒偌济，乌米啊个卖袂出去，暂时要关店的人倒偌济，六合路夜市啊，伊本身的店家伊嘛在收，伊在期待什么人？期待一个有能力的领导人，伊一个月出水了得十外万。伊嘛继续在聊，有辆车走未行，伊嘛继续在等，他们在等谁？等一个明确正确的领导人。我在这里呼吁所有的议员朋友，恁拢经过民主的洗礼，但恁真正无相信民主自由的可贵。我感觉恁家己心中的问题要重新再检讨，重新再定位。我认为，我的感觉，我一定会相信全台湾的庶民是非常的有水准。但是我有一点，我必须要警告民进党，你们家己有啥物，这个功能唔好，你们注意方向，你们不要借机想要挑起事端。我在这里跟大家所有的好朋友做呼吁，我呼吁挺韩的朋友，手机充满电，有可能你们住同一个饭店，有可能你搭同一班捷运，手机充满电，拄到代志，冷静。唔免惊吓，唔免紧张，手机一摕起来就甲录影，上吊上吊，有图有真相。我相信这一次会是一个非常和平的，但是我们这些庶民主动自发集结起来，大家理念一样，观念一样，同心行同路，等到我烦恼疑虑，因这帮人完全无大型游的迄个游行的经验，恁人带出来。敢揣入去？你是不是在伫家己在住有风声？家己在想讲，恁家己本身有可能发生的事端，或者是我甚至怀疑，恁有直接想要挑起战端，借着事端，借着困扰，借着纷扰，然后即处的活动失焦，人多人少不在其下，大家有图有真相。二十一号大家就看清楚。但是我在这边还是要呼吁所有的好朋友，包括您家的电视上评论的这些名嘴、这些议员也好，我们要对台湾的民主有信心，我们要相信所有的台湾的庶民高水准，经过民主的洗礼，今天社会会乱，是因为你蔡英文给人骗，因为你做总统给人骗，你的行政院四维八斗会被四维拖流，你的内政部长竟然甲你讲桥
用迄油罐车烧甲断去。你的交通部长渔船啊，底底下底唔救人，大家底下开会，也唔是遮尔，正正济济，包括你的外交部的次长。更严格，匪谍王立强共同开一个龙岩节目，不止这些，还有你的内政部长公开违反行政中立，法务部长就避重就轻，就不要再说。加加这这是你这行政官员，行政无中立。还有一个未爆弹叫中选会，我直接给您报告一下，今天所有的混乱。今天我们就苏伦苏文山伯讲话，我负责。今日伫咱朱洪江马祖伯的头前，我嘛敢负责。这代志是恁造成，绝对唔是百姓庶民唔相信，无迄个水准，无迄个能力，不庶民的百姓，暂时是唔相信恁的啦。这个乱的状况是你民进党政府所造成的，你唔通要甲这所有的责任。要来怪推怪，或者说明哪里拢同款，哪里有一定的水准，哪里有一定的风格，哪里会发对发主义家的本身上大的位置，让这次的活动能够和平快乐的嘉年华式的，大家快乐乐的进行。我倒担心以你完全没有办过大型的游行经验，我唔知影你人出来出来，你敢出来等于，因为你民进党过去就是要负责任嘛。好了，我们开。甲本山伯啊，过来一个。好来，咱各乡亲时代，屏东乡亲时代，大家好，大家好。来，我们明天哦，高雄周年庆，凹子底公园与你相会啊，要去的请举手。哦，大家都愿意哦。好，那我们现在把手放下来。那不要去的，请举手。啊、哦，一个啊、哦，这可能有重要代志啦。好，那、哦、我们明天哦，还是五句真言，冲脱炮盖送。因为现在啊，人手一机，我们大家都是纠察队，对不对？我们不要对立，他们啊在那边讲要光复高雄，那我们这里是光荣高雄。光荣高雄，高雄在线，我们高雄的这一份荣耀是我们大家89万票争取而来的，哪容得下他们几个人在那边叫嚣？现在很多媒体、很多名嘴都因为要光复高雄抹黑韩国瑜，敢人讲就是因输袂起，你讲对不对？对。啊，这种政府。放任这的媒体咧当到台湾咱的思想，你讲这有可无？有。咱明仔21号是不是爱勇敢个站出来？但是我们绝对不要有对立哦，我们人手一机，然后碰到啥物款代志，唔免惊吓，冷静，把咱的手机啊开起来，直接录影。这个就是冲脱炮盖送，对不对？对。那我们要穿着什么衣服？象征性的衣服嘛。我们手也不要哦，举什么标语，我们就是要欢欢乐乐的来参加我们高雄的周年庆与韩国瑜相会，对不对？对。啊，咱的秩序，咱的表现出咱的韩粉的 class， 对不对？追准，输袂起的人，因一定无追准的，因为因唔知啊，因忘记了他们输了15万票。这个15万票，你甲看卖啊，咱做站出来，是不是拢是民怨？他站出来，对不对？对。啊，但是咱明仔载是不是要用欢乐的心情？对不对？对。所以啊，咱台湾人。真正真可爱，为着要守护咱这个土地，要赢回中华民国的主权哦！你看，大家都是信心满满。过去的民进党，民主已死啦，国会也过半了啦。结果呢？来，请他们到街边问一下那些做生意的、开店面的，他们生活过得怎么样？生意好不好？哦，这个都是有真相可以问的，对不对？所以讲哦，
不好就是不好，卖客迄数据来咧画大饼，来咧灌水。刚才听到蔡英文总统伊咧讲，哦，咱高雄有1111万的观光客来啊，啊，你有感受到无？啊，若选举来开始啊呐，开始啊，傻逼对不对？电视消费券，啊，不是拢摕咱的汇款钱来咧分的，所以讲种政党，若无青年。咱未有好的国家，未有好的社会，未有好的家庭，你讲对不对？对。拜托各位，大家勇敢站出来！明天在奥兹地公园，我们大家在那边与你相会，谢谢。大家好。哟，那个潘都啊哈，咱节目上这个民进党的议员潘都啊有讲。哦，人要罢韩呢，心情就得歹啊！哦，因要游行，要罢韩，咱高雄市政府嘛就通过嘛，哈、哦！民主，这就是民主。啊，为什么你会甲阮讲，阮要停韩呢？游行有较不适当。等下麻烦你会当简单甲阿宏答复一下。是安怎？我要停韩就袂当欢乐的停韩。哎呀，简单，甲阿王答复一下，民主社会嘛，这毋是啥物挑衅，选举会当大家快快乐乐，毋是像你讲的安尼。我罢韩的会使，阮停韩罢韩的伊都咧艰苦，伊选输心情歹，因会当找罢班的理由。出来要举办这个罢韩的活动，啊，阮这的支持者要挺阮的市长韩国瑜要办的活动，你是安怎会当甲阮讲，阮较无适当？等下若有时间，麻烦你简单哦，甲阿王甚至甲咱在场的咱这的乡亲父老兄弟姊妹做一个简单的答复一下，好无？啊，佫有一点，阿王嘛要麻烦你这个。议员会当替阿宏转达一个阿宏的一点疑问，这个疑问一定藏在阿宏的心肝内，有够久啊，就是7000亿。咱的总统伫电视节目顶端连续公开几啊遍，敢讲外资有投资7000亿几摆伫咱中华民国呢？结果恁的政务官出来回应的是讲。零，啊，不过咧，我相信讲，咱在座的乡亲父老兄弟姊妹，拢相信总统讲的话对了。伊有需要甲咱讲这7000亿伫底无？麻烦咱这个民进党的议员，等下若有时间的时阵，有哪简单甲阿宏答复一下，看这问题到底出伫底？因为阮拢相信总统讲的话。希望伊会当甲这7000亿摕出来，予咱砍下电脑。啊，若无，这毋是予做骗，啥会确实叫做骗？吼、哦，伫只阿宏心中，吼、哦，甲你拜托咱这个伫节目上这个议员，吼、哦，若会方便的话，替阿宏甲恁的执政党的总统，甲阮问一下，7000亿到底伫底？安尼无？啊，过来！恁声声句句民主嘛，声声句句民主，拢是恁民进党讲出来。为什么咱遮的人民支持阮的市长要出来选总统，或者绕跑？来，阿宏哥嘛是搁再一次问咱节目上这个议员，单局无经过阮高雄市民。会同意，就去你做中央总统府的秘书长，这是不是叫做绕跑？麻烦你是说啊，阿宏答复一下好冇？谢谢，感谢你。
好，刚才我们已经看到了，哇，好多的这个庶民，有杏仁哥啊、文山伯啊，还有阿红啊，他们都在台上侃侃而谈哦。结果我发现我们聊天室里面有网友就在留言说，哎，文山伯没有读稿机，杏仁哥没有读稿机，阿红没有读稿机，只有小英总统需要读稿机啊，真的很可爱，这些网友。好，但回来我们要讲讲，刚刚我们在说，现在呢，你看1221这个要大游行，蓝绿都要来拼场，都要在高雄好好来尬一番。可是呢，现在已经告诉你说，哈，这个现在高雄市政府早就已经是行政不中立了，在那里讲高捷的这个广告的问题，我已经其实动起来。另外，其实在附带一题还讲到说，最近我看到高雄街头插了20000面的国旗啊，你看是不是韩国瑜为了自己的造势在那边插国旗？哎，奇怪。过几天不是就是所谓的大家讲耶诞节，那不是行宪纪念日吗？行宪纪念日插国旗嘛，元旦也过几天要到啦，也是要插国旗，就人家高雄市政府出来说啊，是因为这30几年高雄市到这种国家的节庆的时候都没插国旗，所以现在插起来觉得你怪怪的。但是呢，这个是完全为了元旦跟行宪纪念日在插的啦。所以是行宪纪念日跟元旦不插国旗，不挂国旗，不在街头上面看到旗海飘扬，这不是才应该比较奇怪吗？就现在反而觉得很奇怪哈，少廷议员，这什么逻辑？奇怪，我觉得他又在那边乱讲。其实他说是为了挺韩，所以也在弄国旗。国旗不是中华民国大家的吗？不过可能真的是过去这几年台湾的街头太少国旗了。所以反而他现在忽然看到红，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吓一跳。他搞外不认得这是哪一国的国旗。其实高雄市，我记得从10月1号开始，这些国旗就已经插的到处都是了。我记得我们很早以前好像真的就是这样子，整个台湾就是10月1号插到10月31号，然后行宪纪念日再拿出来插。这是我记得我们小时候都这样子嘛。那过去这10-20年，在高雄市真的国旗几乎快不见了。那从今年10月1号开始，其实韩国瑜市长就说，你只要光辉了10月，就要拿出来插国旗。所以我觉得 WeCare 啊，还有绿营这些人，一到了现在两军要对峙的时候，又开始攻击光明刷围，你知道吗？就讲一些没有营养的了哈。但你回去看哦，其实你仔细想一想 ，WeCare 这个组织，它在整个在推动罢免韩国瑜市长，已经刚才慧文讲的。当选2个月就开始说要罢免他了，到现在多久了？10个月有了。是，你认为说他要一直在运作这样的一个团体，一直做宣传，印制大量的文件，到处去找志工，去街头找人家宣传，是，甚至现在印贴纸。是，你说是刚刚讲那光复高雄，对，光复高雄的贴纸是在很多的据点上面发放，然后雇用义工在发放也好，然后。礼拜六还要办一个他们号称10万人的一个游行，请问一下这些金钱要从哪里来？10个月，我跟慧玲跟靖哲我们选个局，单单可能最后3个月冲刺可能就花上数百万，上千万都跑不掉了，他们这个已经持续一整年，所以昨天叶匡时副市长问得很好啊，是。你的来来来，那我们来看一下，对，看一下他们的那个，他是怎么质疑 WeCare 的？高捷公司董事会一共有9席董事，现在这个董事长是中钢公司派的，总经理是在前朝就已经任命的，所以我们高雄市政府是根本没有能力，也不会去干涉高捷的运作，所以高捷公司跟民间团体之间的广告来往怎么样，我们完全不清楚。我想要请这个中选会或是我们中央政府司法调查，好好了解一下。这个引力所代表的 WeCare， 它是个什么团体？它是政治团体吗？如果是政治团体，它的钱是哪里来？所有的这个资金是不是透过合法的政治现金过来的？对，钱从哪里来？这个叶匡时哈，他有提出了质疑。不过 WeCare 当然有说，我们也有都有募款呐、不过这个群众募资，他们当初设定的是600万元哦。刚才看了一下，已经募到610万了。但我们要讲的就是说，就光这610万，刚刚议员讲的，运作了10个月嘛，到处发贴纸，包括了看到捷运广告、电视广告，这610万够吗？当然不够，当然是绝对不够的。但大家不要忘记，WeCare 带头的叫引力。尹力虽然刚才慧文不想讲他的名字了哈，是，但是尹力是在民进党里面过去是新潮流的派系呀、啊，新潮流派系在民进党里面是有名的大金主，他怎么会没有钱呢？资源最雄厚的，资源最雄厚啊！我觉得他应该是生生不息吧。如果大家还记得的话，我们上上礼拜在讲到
我们刚刚是前议长康玉成哦，当时杨慧如在他选议员的时候，康玉成汇了100万给杨慧如是做什么？他第一时间本来讲说是做那个小册子，嗯，不是说便条纸，做便条纸是便条纸就做了100万了，嗯，是不是？对，大家就很好奇，怎么样的便条纸需要这么贵啊？重点是那现在 VK 有办了一整年的活动，你认为这样子乘上去，他需要花多少钱？他这个钱到底要从哪里来？那刚刚尹立他昨天的回答是，他说他是线上募款，结果也公布了，就600万呢。600万真的能够支撑这个活动罢免韩国瑜的市长？600万就罢免得了吗？这表示后面一定有个庞大的人在支援他嘛，所以我觉得不要再骗了。慧玲也觉得不够哈，一直摇头。当然不够嘛。不过这个绿营的钱是很多的。他这个广告好像真的是还蛮密集的哦，因为今天光是在点阅这个绿媒的这个电子报的新闻的时候，我要看那个新闻还没看到，他就一直跳出来这个 WeCare 的广告，是给我看。没有错。所以你想想看，他铺天盖地这些广告啊，我选议员的时候，我只有在地方的电视台，就是地方的这个有线电视哦，做广告，他时间是非常的短，像他这样子的广告哦，那就不是限于地方性哦，是全台湾放送哦。不过他钱很多没有问题，你想想看，光是一个杨慧如哦，就这个台北市政府、屏东县政府，然后还有中央各个国营事业哦，以这个运动为名，很多的标案，南北加起来1亿都有多了。那杨慧如还是个外围哎，那你要不要问一下尹立跟陈菊什么关系啊？陈菊那尹立的钱会比杨慧如少吗？不可能的事情。比如说有一个某一个经济委员会的女立委，在公庙办活动，还有电视台转播，就可以透过经济部向邮电、糖水、国营事业要赞助100万以上。各位纳税人，我们的钱就是这样出去。一场活动，国营事业就补助100万啊，没有错。所以呢，那个杨伟，你说民进党的立委，对，那所以杨伟府呢，这个经济部次长杨伟府不是出来哭求吗？说那个时候杨慧如也透过某个立委啊，这个最近就是讲说高雄人对不起台湾是普遍的心情的那一位，不是也要了300万吗？他说我没有钱呢、啊。可是我跟大家讲，经济部所属的这个国营事业跟财团法人都是被绿营揩油的苦主啊。那中油、台电、台糖、台水、中钢、台盐，主要是靠什么呢？睦邻基金跟广宣预算。财团法人的话，以工研院、中卫发展中心、中国生产力中心、外贸协会为主，活动经费蛮多的。所以呢 ，WeCare 的钱，如果韩国瑜选不上，当然这个真相就石沉大海。这也是为什么蔡英文一听到要成立特侦组就脸色大变的原因。好，休息会，马上回来。